也就是说，他自认为啊，他恐怕是四大火之一，除了他以外，还没有任何其他的国家可以跟这三个国家平起平坐，这才是莫迪心里面真正的想法。你来到重庆坦白，我说重庆最近整个国际呢，还有另一项值得观看的看点，那就是印度的莫迪啊，访问美国了，他和拜登呢直接见了面。那么他们之间谈了什么合作呢？又印度有没有继续的与美国来合作那个所谓的印太战略呢？答案是没有，但是印度确实拿到了许多项的好处。哪些好处是印度要的？我们这样说，我们看到首先是通用电器啊，它的这个发动机呢被印度拿了相当大的订单，也就是说啊，这种飞机的引擎发动机啊，在印度那边呢可以获得大量的生产，那这可是一个大型订单，而且是高科技的重要内容。换句话说，印度可能在这里面呢，就可以吸取到一个发动机的突破技术了。那么除此之外，还有没有别的呢？当然有。第二项呢，就是在具有攻击性的无人机上面呢，印度也获得美国重大的提供，这等于说是让它在武器上面呢，或者是在防守攻击上呢，都升高了一个等级。那我们接着再看看，如果在整个半导体上面呢，印度有没有进到新的领域呢？有的，果然印度呢拿到了美国重大的公司，那就是美光科技。美光科技呢，它必须负责晶片的整个组装以及整个晶片的测试。那这个美光科技到了哪里呢？是到了莫迪的家乡啊，也给了他一个重大的投资。如此一来啊，所谓原来的晶片几国啊，就会加上印度这一国了。也就是说，除了日本、韩国、台湾，另外他又加上了印度，当然本来还有一个光刻机的荷兰。那么美国自己呢，当然也是重要的一个成分比例。那欧洲那边呢，还应该再加上比利时以及英国。也就是所有跟晶片有关的呢，美国牢牢的想要圈住。那我们这就得掉头回来看看啊。那么请问啊，印度这边会不会因为这几项，包含上面所讲的通用的发动机以及啊这个无人机，而且是攻击性的无人机，还有呢美光科技的晶片投入，这几大项会不会使得莫迪呢就与拜登签订了密切的战略合作？答案是印度从来不会做这种配合。印度自认为是一个超级大国，所以他永远呢会站在美国还有俄罗斯，当然在东方这边是东亚的大国中国这边呢，他会保持一个平衡。也就是说，他自认为啊，他恐怕是四大国之一，除了他以外，还没有任何其他的国家可以跟这三个国家平起平坐，这才是莫迪心里面真正的想法。当然了，他现在人口因为也有了14亿之多，所以呢，他在生产力上面呢，也绝对的不遑多让，只是他在人员的品质跟人员的训练上面呢，这必须要好好的加强，因为过去的印度，当然跟它的天气有关，它大部分天气呢是过于炎热，所以人呢没有那么的勤劳。再加上它原来的制度啊是种姓制度，这个种姓制度直到今天啊仍然是根深蒂固，所以它即便号称说是实施所谓民主，它的民主根本是假的民主。这点美国即使不满意，也还真拿印度没什么办法，而且它的投票啊也经常是有很大量的坐票。那这些种种的政治板块发展呢，都和美国是不合拍的，
那你要印度改过来跟着美国走，那到底可能还是不可能呢？答案是根本不可能。就算再给他200年呢，这件事情都发展不过来。那你说印度不是讲英语的国家吗？这点我可要纠正大家，是印度很多人会讲英语，但不等于它是个讲英语的国家，因为它其实有数百种的语言，而且甚至那些语言之间还彼此不太相通。那么我这样说，就是说印度这样的一个奇特的大国或者人口大国，它事实上大部分还处于一个非常落后的状态，而美国呢，给了它非常多项的订单与投资，事实上只是想讨好他，关键啊是希望他能不能靠向美国，能不能多一点点像日本或澳大利亚、英国那样。但我们必须在这里诚实的说，印度永远不可能像加拿大、澳大利亚、日本或英国，乃至于是以色列那样跟美国如此的靠近与友好。印度永远是属于他自己独立自主的印度，还有他自己独特的价值判断，所以这次莫迪呢，等于是赚饱了。这几大项的被投资或者被给予呢，老实说，是在美国无可奈何的情况之下，他为了寻求更多的盟友，只好释出如此相关的重要技术以及产业链的供给。感谢你的收看。